What？ 爸爸，你怎么还在拖地？我看见这还脏了，我搓一下。我来帮你拖吧。你天天工作一天已经很辛苦了。儿子，你写完作业了吗？快写作业的。写完了。写完了。嗯，我来帮你拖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我有个我们。这有你怎么在刷碗呢？媳妇，我刚才看你在忙，这几个碗我就顺手刷了。你可是咱家顶梁柱，这点活不用你干，你快去。我马上刷碗了。上了一天班的，上沙发上坐着喝点水，去去去去。先坐着喝点水，把围裙给我，我去洗。不用，我来洗围裙。上一天班这么辛苦，那这悠长命运中的晨昏，常让我往远方出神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我有个我们。来吧，给你洗了点水果，过来吃点水果。这悠长命运中的晨昏，常让我往远方出神。以后在外面吃饭的时候少喝酒，多吃菜。好，不要天天的喝一堆酒饮，一点菜都不吃。然后以后出去聚餐的时候多带点钱，别让大家觉得你还真的是气管炎一样，让大家怎么说我怎么看我。好，媳妇，满足你。在家里你的家庭地位不高，在外面那给自己撑点脸，要点面子。好，我给你吃水果。吃点水果。多幸运，今天上班辛苦了。我有个我们，这悠长命运中的晨昏，常让我往远方出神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。是吧？怎么的了？这悠长命运中的晨昏，常让我往远方出神。这世界有那起床了，起床起来做核酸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睡觉还流口水。